肉有问题，面也有问题呢。台北市卫生局今天大动作抽查了有83家的面条厂商，结果发现在15件抽验的拉面当中，有3样不合格，放了防腐剂。另外还有一家油面批发商有这个双氧水的反应，而这家还是台北东区知名餐厅杜小月的供应商。听到消息之后呢，杜小月又惊又气，今天立刻更换了厂商。下午时间，这家位在台北东区的老字号蛋仔店下面条的动作没停过，只是这家高档的蛋仔面条竟然被卫生局验出含有双氧水，老板真的很闷，向社会大众道歉说这也是我们没有把关好，所以说在外面我就立即更换这样子。他每天配送一次来啊，时间一到，新鲜面条准时送达。不过进货的厂商已经在报告出炉后立刻更换，业者小心谨慎，可不能因为双氧水坏了百年商誉。而另外一家专门贩售给市场摊贩的批发商，则是拉面被验出有防腐剂，老板当场认了。因为那个夏天呢，那个东西没有放一点点会酸掉啊。那现在就是说，现在都没有放的了。台北市卫生局这回大动作抽查了83家市售面条，其中有3家不合格，像是西湖市场里面的伟力以及信义区的信隆、中山区的惠德素食都被验出不得添加防腐剂的苯甲酸，另外一家油面厂商则是被验出含有双氧水，比其他的点心类的东西要多很多，所以呢，它不准在主食里头是添加防腐剂的。不只要罚3到15万元，卫生局还会持续来追踪。其实民众也可以用肉眼判别合格的面条颜色比较深，有面粉味，带有双氧水的面条保存期限长，颜色比较鲜艳，但吃起来有酸味，吃多了还会头痛呕吐，真的要张大眼睛仔细分辨。中天新闻综合报道。